边其实好看点，大楼门口吧，就黑的贵着。咋了？大家好，我是大龙。我是油房老板。我是自愿拍视频的。不是被他强迫的。你看你说的这话啊。最近的袋子你们看吧。上一次看到他的时候还是150斤。哎，这一次已经到达了185斤，184啊，你多说了已经。啊，184斤，刚才上了个厕所。今天我们又来到了我们的油房，听到里面声音了没有？24小时不停歇呀，两班倒啊。啊，你说也是嘛，把这个人，走在这个女怎么这么吃力？这咋了？在 LV， 看你的油房。咋个好多天？我们的油从10月15号左右开始压榨，陆续的沉淀，现在已经非常非常清澈了。这两天我们就开始打包，陆续发货了。现在带油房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榨油，整个的榨油工艺，还有沉淀清楚和清澈的油。来，哎呦，油量没有了，这就是我们的榨油机来打样。清澈的，我们来看一下，冷榨油，而且是我们天水本地种植的胡麻籽榨的油，不是外国进口的转基因油。看到没有这个颜色，怎么样？美！现在我们让油房里面的老板为我们来介绍一下外国人种的胡麻籽和本地胡麻籽的区别，好不好？好。好不好？好。我的口气是不是有点大？没有，是因为今天吃蒜了。来，这个是我们本地的农户种的胡麻籽，看它的形状、颗粒大小和它的颜色，就是这样的状态。我们现在再拿一点外国进口胡麻籽来给大家看一下，看到没有？这个胡麻籽它的颗粒大，颜色，成这个褐色，不是特别红亮，但是这一个颗粒比较小，颜色是深褐色，这是它的区别。看完了我们榨油的这个过程，大家可以清楚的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压榨属于一级压榨、初级压榨，里面不添加任何的东西，而且不是调和油，纯正的100%胡麻油。现在由我们的专业人士来给我们讲解一下胡麻油的营养价值，来，请说。里面有那个亚麻酸和不饱和脂肪酸，对这个软化血管、心血管比较。效果比较好一点，起到一种保健作用，也算是一种保健的油。冷榨和热榨的区别知不知道？冷榨就是直接这个原料直接在机器里面压榨，我们这个就属于是冷榨油啊。冷榨、热榨，冷榨和热榨说白了就是，冷榨就是生榨，
热炸就是把这个胡麻籽炒一遍，在炒锅里面炒一遍，先炒熟再炸。区别是啥？区别就是生榨的油储存时间长，熟榨的油不耐存放，营养会流失的多一点。因为这个油是不耐高温，它只需要一次一遍加热就行了，如果加热的方法或者次数太多，营养价值就流失了多一点。而且冷榨油的出油率比较低，热榨油的出油率比较高，这就是市面上超市里面大多数的胡麻油选用热榨工艺的原因，成本低。 对不对是生榨的就等于就是那个出油比那个熟榨的要低一点。熟榨油的唯一的一点好处就是闻起来特别香，出油率高，闻起来香，这就是它的区别，两种油的区别，两种加工方法的区别。说到这个油，我都有点饿了，走吃饭。又饭了吗？又。哎呀，再等就四旬了。来管事真的，我们吃点什么的？笑什么？笑什么？我自己吃面。坐前面。笑吃。来点啥？天水黄面皮。辣椒多一点。没皮是汉汉炖着吧。哦，你炖着，好省劲，好好。哟，怎么都吃开的？你来，有没有人来吃钱？这个一个要多一点，来吃钱。天水黄面皮，大老板请吃黄面皮，走起来！每一次来油房都要吃一碗黄面皮，晶莹剔透。哎呀，这不吃，再绕一圈。要是俺们小弟这赚的这个嘛，他妈给你的吃，就咱吃。对呀，多吃。